听到夫妻分居我们难免有种感情不好，准备要离婚的负面印象。但现在却有越来越多的夫妻认为分居对于婚姻有帮助。这是真的吗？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聊聊别居婚吧。Hello， 大家好，我是志祺。自从新垣结衣跟新演员把日剧的月薪娇妻演成纪录片之后呢，大家都对他们的婚姻生活充满好奇。不过，却有媒体报道，他们婚后虽然住在同一个社区，但平常呢都各自住在自己的家，偶尔才会到对方的家约会。这种被称为是别居婚的婚姻形态呢，引起了很多人的困惑，觉得刚新婚就分居，怎么感情好像不太好？甚至呢，还有人会质疑说，那为什么还要结婚呢？不过，其实，在很多的国家别居婚越来越流行，有支持者就认为，两个人住在一起是其次，对于伴侣的爱还有尊重才是更加重要的东西。那么别居婚到底好不好？它有可能会带来什么问题呢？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讨论看看吧。不过在开始今天的讨论之前，先让我们进一段工商服务时间。你想买房或租房，却不知道应该从哪里下手吗？房地产术语都超级复杂，害怕自己一不小心就变成肥羊吗？今天要介绍的超实用买房秘技箱课程是由具备多年产销经验的35线上赏屋主持人 Ted 带领，搭配9man从房产小白的角度切入提问，带领大家深入浅出的了解房地产知识。课程内容非常丰富，像是如何挑选适合自己的物件，破解卖方的话术、合约关键，甚至装潢与风水等等。针对租屋族呢，也有遇到法律纠纷该如何自保的介绍。不论你目前对于房地产的需求是什么，都能够在这堂课当中学到很多有帮助的资讯。懂越多，选择就越多。现在就点击资讯栏的连结，了解更多的房地产知识啦。别居婚是日语指的是夫妻结婚之后选择分开居住，保有各自独立的生活方式，又称为是周末婚。在欧美国家呢，只是将这个概念称作是 living apart together， 缩写成为是 LAT， 形容伴侣虽然分居但情感上面是在一起的状态。只不过呢 ，LAT 不仅限于已婚，情侣分居也算在内。而至于在台湾呢，比较常见的称呼则是假日夫妻。但不管叫什么，婚后分居的生活形态，在近年来受到了很多人的喜爱。那除了我们刚刚提到的新垣结衣、日本的情色女王檀蜜，以及在钢铁人电影里面演出小辣椒的葛尼斯派特洛，他们都是别居婚的支持者。而且根据网络讨论的资料还有研究资料，别居婚有越来越受到欢迎的趋势。在日本的推特上面呢，有一间新婚房因为家庭内分居的室内规划而爆红。这间名叫做家庭周末婚房的房型呢，是由日本婚恋杂志跟不动产公司伊藤忠都市开发合作打造的。从平面图呢就可以看到，夫妻一进门就被各自分开，双方有各自的储物柜洗脸盆还有床铺。文案写说，夫妻在上班日的时候呢，能够不受打扰的独立生活；到了假期呢，就可以在宽敞的客厅以及超大沙发床上呢，度过珍贵的相聚时光，就像是牛郎跟织女一样。很多人看了之后都超级心动，表示这是他们理想当中的房子。而且这个房型呢，甚至还获得了2020年的优良设计奖。而同时间呢，在美国专攻家庭跟婚姻研究的社会学家苏珊·布朗也发现，美国有越来越多的新婚夫妻选择分居，撇除掉感情不好的因素，因为其他原因而分居的比例，从1980年的 6% 上升到了2018年的 13%， 将近40年涨了1倍。而近年可能是因为疫情封城，大家关在家里面互相伤害太久，所以解封之后分居的数字有持续的上升。在2022年的时候呢，美国已经有将近400万人跟配偶分居，这个数字还不包含正在考虑离婚的夫妻。英国的数据呢还显示有多达1/4的成年人没有跟他们的伴侣同住。那虽然这个数字也包含了未婚的伴侣，但从数据上面呢，还是可以看出伴侣分居可能开始成为了一种趋势。那问题就来了，婚后要住在一起，是我们过去根深蒂固的一种预设，同居能够互相的照顾，也能够及时的谈心，对于维系伴侣之间的亲密感有很大的帮助。那为什么会有这么多人想要做出改变呢？刚刚提到的布朗教授就认为这是因为现代人结婚是为了个人的幸福感跟满足感，所以婚后要怎么过日子也越来越的个性化，不再遵循单一的脚本，选择别居婚的人才会越来越多。不过选择别居婚的原因很多，我们可以再细分成外在跟内在这2个层面来看。首先是外在因素，有些夫妻呢会因为很满意现在的工作，要离职或请调都很困难，所以决定分居。有些人呢则是因为经济不宽裕，所以选择住在原生家庭，等到假日再见面，这样不只能够省下买房或是租房开销，平时还能够照顾到父母跟家人。而再来呢，则是内在的因素，有些分居的夫妻是想要维持自己理想当中的生活形态，不想因为结婚就改变生活习惯，所以想办法在独立生活跟情感承诺之间找出平衡。
像是日本艺人檀蜜跟漫画家老公呢，一周只有一半的时间住在一起。她认为自己很需要独处，漫画家老公也需要不被打扰的创作时间，所以别居婚对他们来说是最好的状态。不过，因为内在因素而分居的人呢，很常会被质疑说不愿意为伴侣改变，或是把婚姻当作是儿戏等等。但是关于这一点有英国研究发现呢，分居其实只会对于双方的照护产生影响，而大多数人都认为在安全感忠诚度以及亲密程度上面，跟同居几乎没有差别，甚至反而带来了更多的好处。首先，别居婚降低了婚姻当中必须要改变自己、配合对方的压力。有支持者就说，分居能够把自己的需求放在首位，留出空间来做自己。像是日本媒体就报道，新垣结衣跟新演员一个要拍戏，一个忙着写歌，两个人都没有时间改变并且适应新的生活，所以才会维持分居。而再来，有些夫妻呢是重组家庭，像是好莱坞明星葛尼斯·派特洛就认为，分居可以让小孩维持原本的生活，降低父母再婚所带来的冲击。而另外一方面呢，也能够保有对彼此的吸引力，让关系充满新鲜感，提高相处的品质，同时拥有结婚跟单身的好处。还有一些人呢，则是因为婚姻出现了问题，但又不想离婚，而在尝试分居之后，发现它所带来的自由还有弹性，反而修复了关系，让婚姻能够持续下去。有些人就分享，当双方吵架之后呢，可以回到各自的空间去冷静一下，就反而比较不会做出难以挽回的事情。最后，台湾作家吴娟玉还认为婚后分居能够松绑传统婚姻的束缚。过去的传统价值观念呢，是女性婚后应该要侍奉这个公婆生儿育女或是祭拜祖先，而男性婚后就应该要成为一家之主，赚钱养家。但是分居的假日夫妻，因为经济共同分担，居住地也不一样，很多传统规范没有办法再这么的理所当然的运行，所以反而有更多的讨论空间。不过别居婚当然也存在着一些缺点。像前面提到，经济是很多人选择分居的原因，但其实也是很多人选择同居的关键。对于很多原本就有租屋或是拥有房子的人来说，跟伴侣分居可能要负担呢比原本更多的水电还有生活用品的支出，还得要更多花的钱花时间呢才能够见面来维系感情。那如果有小孩的话呢，两户人家加起来的支出就会变得更加的庞大而且复杂。再来，因为双方没有经常接触，如果发生冲突的话呢，就可能容易缺乏沟通以及及时的这个情感支持，也可能让外遇变得更加简单。而另外，分居也很难共同养育小孩导致这个教养责任常常会落在某一个人的身上。所以很多选择别居婚的夫妻呢，不是没有生小孩，就是会等到小孩长大之后再选择分居。而最后一个缺点呢，则是需要面对来自于社会的负面观感压力。有些选择别居婚的夫妻呢，刚开始都不敢告诉家人跟朋友，因为怕被怀疑是不够相爱，或是被认为面临了婚姻危机等等的问题。也有人光是应付亲朋好友的关心就觉得精疲力尽。像是刚刚提到的日本女星檀蜜呢，就常常被批评认为她跟先生的婚姻并不会长久。而新演员还有新垣结衣也曾经因为分居引发了各界的揣测，直到前阵子呢，他们传出了同居的消息，才让大家终于松一口气。甚至还有媒体呢用恭喜老婆呢来当做标题，这显示出结婚后同居仍然是大众的普遍共识。不过就算是这样子呢，还是有很多人在权衡之后认为分居利大于弊。那我们也找到了一些建议，提供给想要尝试的人首先，美国有婚姻家庭治疗师认为，在分居之前要先确认双方的共识。如果两个人都意愿尝试，并且有一定的感情基础，别居婚就会进行的比较顺利。而再来，因为距离的关系，分居的夫妻应该要更加主动的联系伴侣，避免因为缺乏沟通导致各种误会。而另外呢，也要对双方保持坚定的信任，甚至每隔一段时间就要倾听伴侣对于分居的感受，随时做调整。最后，也有心理学家提醒呢，分居虽然提供了一个回避的机会，让很多人不用被迫面对冲突，可以继续的维持婚姻。但要注意的是，亲密关系当中的妥协、尊重还有协调，可能还是没有办法避免的，所以要保有跟伴侣一起解决问题的决心，才比较能够经营好婚姻关系。在进入观点以前呢，我们先特别感谢这一期的所有会员因为有大家支持跟赞助，我们才能够持续的制作各式各样的议题。那如果你愿意支持我们走得更远，欢迎点击资讯栏的这个链接加入我们的会员，或者也可以用超级感谢来小额支持我们。但话说回来，我们在找资料的过程当中发现呢，别居婚有点像是产品选配的概念，你可以选择留下婚姻当中美好的部分，然后舍弃掉不喜欢的功能。而这种做法呢，让婚姻不再是一个大礼包，你不再需要呢去勉强的接受不喜欢的地方，硬是跟伴侣磨合出适合彼此的生活方式。毕竟以前我们也常常听到，有一些人跟伴侣的生活习惯不同，婚姻生活就过得很痛苦，像是马桶盖坐垫要不要掀起来，或是挤牙膏到底要从中间还是尾巴挤，都可以变成是离婚的导火线。
而分居就让婚姻有了弹性的空间，你可以不用再忍受对方看电视很大声，对方呢也不用再包容你饭后有没有立刻洗碗，甚至再婚的人呢也不需要有跟这个伴侣、小孩打好关系的压力，这样双方的生活都能够按照自己的步调前进。所以我们就在想，如果别居婚能够被越来越多人认识，甚至有需要的人可以没有负担，而且明智的做出选择，也不用担心会被亲朋好友唱衰离婚的话呢，或许未来就有机会减少相爱容易相处难的问题，让更多有情人终成眷属吧。但当然啦，我们觉得别居婚可能也需要两人之间有很强的信任关系，否则也有可能产生更多不必要的误会。所以想要尝试的人，记得还是要先跟你的伴侣好好的沟通讨论哦。那最后我们也想问大家，你会想要尝试看看别居婚吗？想要，因为觉得保有自己的生活步调非常的重要。B 不想要，觉得两个人一起生活才是婚姻最好的状态。C 想要，但是我缺的是可以结婚的对象。D 不想要，因为我根本就不想结婚。其他欢迎留言告诉我们吧。最后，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欢迎分享出去，让更多人知道分居对于婚姻到底有没有帮助。此外呢，也可以点这个地方看人们为什么要结婚以及离婚制度的讨论。那么今天的这一期就要这边告一段落，我们就明晚再见喽。